这么火吗？嗯，都是跟前的小企业来吃饭。对，这会儿全傻了。大哥，我摔了账。40啊！哎呦我天哪，这是一个大姨在炒菜呀。啊，小味儿做的还行。怎么样，哥们们？这小饭店，我拿了5块钱饮料啊，不拿5块钱饮料是35块钱。我俩菜，我俩人，两碗大米饭，照着溜饱啊。第一天上班，拜拜。